这个短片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你如果用 Google AI 的话，它现在可以帮你看 YouTube 影片，而且它是用每一帧把它看完、听完，它不是用读取 SRT 字幕去理解。去年有很多网站它都是什么 Video to Blog， 就是影片到部落格的这个工具，那它其实都是吃那个声波得到字幕，然后用字幕去给 AI 理解，但是它其实并没有真正的看到影片内容是什么。那现在这个 Google 这个，就我所理解的话，它是能够看到影片的内容是什么。那我这边来示范几个没有字幕的东西，都没有字幕只有画面的，像这种复制影片网址，然后我们到 Google 这里点这个 2.5PRO 这个，点下来之后呢，然后按 Ctrl 加 V 贴上，然后有一组题词贴上去，按 Enter， 它就已经讲了这是长野 Vlog 的拍摄当天这些实登街道，所以未来你也可以透过一个小片段先传给他，叫他写文案都没有问题。搭配日式风格的背景音乐，他都知道。然后女性游客成为影片的主角，画面有猫咪，随着天色渐暗，这里有散光式点灯，然后还有一些香炉。影片的批判来看一下，你应该加入一些散光式的历史文化介绍。单眼废片可能造成误解，虽然他知道这是自谦之词，他其实很厉害，他都知道我在干嘛。然后他都缺乏互动与人声，所以一支好的影片是需要有现场旁白跟画面的。好，那这一支影片应该就都有做到他刚刚讲的那些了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准备呈现出什么。这个内容比较扎实，它叫197645个 token， 然后这一个就是4万多的 token， 就是说它的内容量就大概这样而已。但是这个有19万，所以它的内容是很扎实的。好，他知道这是桃园 X Park 的这里外观到桃园站，然后还有华泰名品城，他都清清楚楚。然后创作者提及这几年来到过 X Park， 当时的拍摄并不满意，所以这次带着 R50跟 Pocket 3，然后到达这里之后不小心搭到了过板桥，然后最后有山羊这我印象非常深刻。然后不断的换镜头，并且在分享低光源下的拍摄，就是用更好的器材弥补过去的遗憾。他写的非常好。帮我批判，他说你可能讲 A 的场景，但是已经切到 B 了，所以是说那个画面不同步性部分的画面过于昏暗，他叫我要拉高一些暗部细节。好，整体上呢，这个就是他能够去对你的影片进行反省或者是评估。那我这时候呢就想到，像老高的那个，他这一个 token 是43万了，更大量体，他就有讲到什么他太阳系的文明。所以你以后如果不想花那么多时间看的话，你可以直接叫 Google 这个 AI 帮你看。那他有一个困境，就是老高的这种要加入会员的，他是不给你。像他这种要加入会员才能看的，他这边是不帮你读取的。这个就是这个工具，它也是蛮厉害的。他知道有的人如果这样的话，他就绕过去，是一个 bug， 所以不可能让你读取。好，这个就是 Google AI， 它能够对于一个影片，透过把它看过，或者是把它理解过，然后给你答案的，给你总结，给你批判的工具非常好用。那你也可以尝试问他更多问题，可能不局限于我给他的这5点之类的，可以你自己去架构一些更符合你自己想要的题词，然后让他给你更多的答案之类的。那这样以后如果有一些影片你没有办法花那么多时间看的话，就可以用这个方式最快速的得到你想要回应给人家的导向，或者回应给人家的内容，就可以很轻而易举的达到了。